你应该挺舍不得的吧？哦，谁不舍得啊？是吧？小鱼同学现在进步这么大。我觉得他这段时间真的是表现得非常好，是我心目中想要的男友的标准。他真的是肉眼可见的进步。但到最后一天的时候，我觉得这个还需要好好的考虑一下吧。尼克老师，你准备给我弄什么头发？就是开心点的头发还是悲伤点的头发？开心点吧，弄悲伤干嘛呢？好吧。怎么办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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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就是心里有答案吗？还是还在纠结？哎呀，急死我了！他们到底去没去啊？小鱼肯定去了呀。我在看豆豆去不去。豆豆会去。豆豆肯定会去的。会去会去。哎呀，我想唱死了都要爱。是这个信息吗？觉得我们的感情推进得特别快，我有喜欢的感觉了，就是没跟他在一起的时候会想他吧，会想于佳怡在干嘛。什么时候听张豆豆这么说过？但是如果在一起的话，异地的时间基本上是99%，就有一点点莫名的负担感。就是选还是不选。